Hello，我是就老师，我们来讨论微积分在积分中相当实用的一个方法，叫做分布积分法，叫 Integration by Parts。 那在这边呢，它就是陈如在黑板上所描述的，就是在对 U 做积分的 dV 等于 UV 减掉对 V 做积分的 dU。 那这边我们在证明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先用一个简单的证明的方法，我们考虑一个 UV， 考虑 UV 这两个函数相乘，那我们去找它的导数，导数的话就针对它去做 dx。 那针对在这个合常数的一个导数的运算呢，我们在之前已经有证明过了，所以我们就是把先针对 v 做积分，针对 v 去做那个它的导数，所以 u 出来 v dx， 然后会加上 v 的 du 的 dx。 所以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在这一条里面它们的微分，把它们微分之后就可以得到 duDUV 就会等于 U 的 DV 加上 V 的 DU。 那我们再把它们去做积分，做积分之后呢，那 D 的 UV 会等于这个把括号起来，会等于 U 的积分 DV 加上积分的 V 的 DU。 在这种积分之后呢，我们就很快就可以得到一个结论，这个是 UV， UV 因为它在做积分之后会回到 UV， 那在它们来讲的话会等于对U 的 dV 加上 V 的 dU。 再来呢，我们为了要满足原来的我们所需要证明的一个位置，就是以它为主，以它当主角，所以 U 的 dV 就会等于 UV 去减掉 V 的 dU。 我想这就是Integration by Parts 的一个比较粗略的一个简略的一个证明，希望这边对同学们有帮助，加油。